主呀，咱们家这个馒头有点发霉了，把这个发霉了的馒头给你这两个大外孙吃了吧，你吃好的鸡肉干行不行呀？把这鸡肉干给你外孙吃了呀。啊，这个鸡肉干也给外孙吃了，那么你把好的鸡肉干都给他俩吃了，你吃什么？你吃这个发霉了的馒头。